精湛的舞技，他是男子组合 UNIQ 中年龄最小的成员。曾经不善言辞的他，如今成为天生的舞台王者。音乐、综艺、影视、时尚，他凭借亮眼表现，逐步在各个领域崭露头角，人气居高不下，被誉为潜力无限的全能艺人。他就是2017年度票选网友最爱新晋演员获得者王一博。恭喜，有请宋轶王一博。哇，好美哦，小公主，小心。两位舞台正中央，这是我们网友选出来的人气新晋演员，来代表着我们演员的新生力量，是非常有人气的两位新人演员。王一博非常的客气啊，让位。好，我们合影，恭喜，也谢谢三位，你到台下休息就坐，谢谢。